未来如果针对长偶台风，中央气象局观测，目前台风路径偏北10号下午暴风圈只有稍微触碰到台湾东北部的鼻头角，以每小时16公里的速度向西北转北北西前进，对台湾陆地影响将减少。不过，台湾中北部以及东北部的风雨还是会持续。台风的移动路径有略为偏北的趋势，目前它的暴风边缘其实已经非常接近我们台湾的基隆北海岸地区。未来如果它的移动路径持续有偏北的趋势的话，气象局也不排除它的暴风圈有可能会比预估的时间还要提前离开台湾本岛陆地。但是我们还是要提醒这只是些微的差距哦，因为这个路径这样子移动的话，对台湾各地的影响和原来预估的还是相当的类似。根据最新的资料显示，目前陆上的警戒区包括桃园以北、宜兰，另外在没有陆上警戒区但有降雨威胁，包括新竹、苗栗、台中、南投，则为降雨的警戒区域。其中新竹尖石乡日累积雨量已经接近超大豪雨，未来风雨还是会持续增强，请民众要特别注意。从昨天凌晨0时累积到今天下午5点为止，苗栗以北的山区几乎都已经出现了200毫米以上的累积雨量，而累积雨量最大的新竹县尖石乡已经有超过350毫米，在台北市的阳明山也已经逼近300毫米的累积雨量。预计今天晚上台风逐渐接近的过程当中，逐渐掠过我们台湾的北部海面的过程当中，整个风雨还有机会持续。气象局也表示，昌洪台风移动路径如果持续不断偏北，不排除暴风圈将会提早离开台湾。记者梁木岛秀台北市采访报道。